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沉香醉梦，关注身心健康，创造美好生活。我是小梦。女朋友自称人淡如菊，安静端庄，是人见人爱的乖乖女。我们异地相爱，相隔千里，她一句想我，我跨越千山万水去见她，却被告知不喜欢同居，让我自己找房子住。我手捧鲜花，想给她一个惊喜，她笑着接过，隔天随手扔进了垃圾桶里。她说自己难受，我请假上门，却告诉我自己在酒吧。为了和她在一起，我放弃了本地工作，只为多见她几面。为了证明自己能给她一个未来，我透支生命，为她攒了20万元。将钱打给她后，她却说我们该冷静冷静。我将自己的一切给了她，却换来人淡如菊人设下的不断伤害。我伤心欲绝，顺着大桥一跃而下。他拿着我给的钱，笑着和朋友说遇见了舔狗。又傻又蠢的舔狗再次睁眼，我回到了1年前，手里拿着火车票。喂宝宝，我朋友们都有男朋友陪着，你可不可以来我这边啊？耳边熟悉的声音回荡，我却捂住心脏，感到身体一阵撕裂的异样。熟悉的街边，熟悉的声音，我望着脚下沉默不语。恍惚间，我感受到海水灌进嘴里的窒息感，以及周围漆黑一片的孤独。这一刻，我终于意识到自己重生了。喂，你有没有在听我说话呀？我这边游戏都开了，还要等你说话，路让北。电话里的声音陡然一变，充满不耐烦。刺耳的声音将我从回忆中拉回，听着耳边曾经让我流连忘返的声音，此刻只觉得讽刺。这就是我爱了一生，甚至为之疯狂的女孩吗？不过是几秒钟的沉默，他就已经掩饰不住自己的不爽了。我清了清嗓子，轻声开口，你在干什么？怎么这么半天才回应？一如既往的质问，语气夹杂毫不掩饰的冷淡。我冷笑一声，努力压制住自己的愤怒，爱打不打，没事我就挂了。江心竹罕见的沉默了一下，随后声音带着一丝委屈，路让北，可不可以吗？你就来我这边吧，你让我放弃这边稳定高薪的工作，去你那里打工。我眉毛一扬，冷声开口，这怎么了？为了我你牺牲一点不行吗？再说你这么高的学历，在哪都能找到工作，怕什么？我再也忍不住冷笑一声，你算什么东西，也配让我牺牲？江心竹一愣，没想到我会怎么说，紧接着一丝丝哭声从话筒里传来。他知道哭泣就是他最好的挡箭牌，总能换来我的心软。但是此刻我毫无感觉，毫不犹豫挂断电话，哭声戛然而止。目光微动，我看着手里的火车票，不禁自嘲一笑。前世这个时候，我已经准备好了接下来的行程，想给他一个惊喜。重活一世，这样的错误我不会再犯了。撕掉手里的车票，纸屑纷纷扬扬落下。5年时光，从相知到相爱，我们从高中再到大学。我以为我们会有一个未来，我不止一次在内心勾勒我们的生活，在空闲之余也会内心遐想。我知道他性格淡然，对有些事情感到慌乱，可我没想到他会如此绝情。我辞去工作，不远千里来到他的城市，可换来的是拒之门外。我笑着问他为什么，可换来的是适应不了同居生活。可是我看到他的3无好友在屋子里聊到凌晨。我在内心安慰自己，也许未来一切都会变好。多么可笑的想法，现实一次又一次让我认清事实，原来他不是人淡如菊，淡然恬静，他只是不在乎我，仅此而已。路让北，你为什么挂我电话？没走几步，江心竹再次打来电话，熟悉的低声啜泣，充满柔弱的嗓音，任何男人听了都会平添几分怜爱。他总是这样用后退来让我无法拒绝。你是不是不爱我了？不然你为什么这么冷淡？我就是想多和你在一起，为什么这么难啊？我有什么错？我只是想要男朋友的照顾。我静静听着他演戏，内心没有半点波澜，伪装成情话的埋怨一次就够了。前世爱的深沉，任何话都被带上了滤镜，宁愿牺牲自己也要让他开心。现在想来真是卑微的可笑。我很忙，没工夫陪你闲聊，就这样吧。等等，还有什么事？可以借我点钱吗？我最近有些不够用了。我沉默，没有立刻回答，似乎怕我误会。他语气有些委屈，你知道的，
我没有乱花，上次给你买的生日礼物花了一部分。再说我是女孩子嘛，花销肯定大一些，生日礼物。他不说我都快忘了。一个地摊买的动漫模型，他张口就说1000，当时也只是因为爱他，没有细问下去。我没发工资，手里也没有多少钱了，江新竹有些焦急，语气顿时变得急促，陆让北，你怎么这么抠了，又不是不还你。一句话，没钱，我冷漠开口，再一次挂断电话。坐在自己的座位上，看着手里的辞职信出神。陆让北，你在发什么呆呢？经理叫你呢，一名同事快步走来，眼底带着一丝疑惑。你手里拿着是啥？没什么。我摇头一笑，将辞职信扔进垃圾桶里。同事见此也只是一笑而过，没有多问，反而拍了拍我的肩膀，意味深长地说道，以后可要多照顾照顾我们啊。我点头没有说什么。前世这个时候经理要提拔自己，可自己却递上辞职信，大好的未来在眼前，自己却亲手葬送，最后一无所有。这一世自己不会再做这种蠢事了，为了这种女人放弃自己的未来，不值得。亲手挂了江新竹2次电话，手机里立刻多了10多条短信，无一例外都是表达她的不满和难过，甚至有几天还隐晦地提出其他男人对她的好。我轻笑一声，淡然将她的手机号拉进黑名单。前世他人淡如菊，转头就要我给买名牌衣服。她说不喜欢太过亲密，转身却和其他男人打情骂俏。抱歉，这次我不赔了。我不需要再为他奔波跑遍各个鲜花店，也不需要绞尽脑汁理解他的无理取闹。就在我快要将他当成过去的缩影时，他却出现了。江新竹风尘仆仆看见我时，脸上立刻挂上明媚的笑容。陆让北，惊喜吧。周围同事纷纷将目光调转过来，用羡慕的眼光盯着我。我却眉头一皱，后退一步。你来干什么？江新竹脸上的笑容微微一僵，以为自己听错了。你说啥？我说你来我公司干什么？哪凉快哪待着去。我冷淡的话音落下，忽略他的身影，径直走过。江新竹脸色瞬间变得苍白，脸色难看至极，一把拉住我的手，泪眼婆娑地看着我。陆让北，你不要丢下我好不好？我甩开他的手臂，觉得内心恶心。谁知江新竹顺势一倒，坐在地上，娇小的身体微微颤抖，也不说话，只是低声啜泣。周围的男人们哪里见过这么可怜的女孩，纷纷上来替她求情。身体一怔，我静静端详江新竹的一举一动，以前没看出来她竟然还有演戏的天赋啊。转念一想，我忽然轻笑一声，可以啊，等我下班和我走吧。江新竹破涕为笑，睁大眼睛看向我，只要你别不要我，等多久我都愿意。我微微一笑，点了点头。话音一落，我挥了挥手，示意他们不用围在这里了。江新竹睁着无辜的眼睛看向我，弱弱开口，昨天你没有生气吧？我知道是我的语气不太好，惹你不开心了，对不起。我微微摇头，没关系，我没有在意。他甜甜一笑，看向四周，一指前面的椅子，我可以坐在那里吗？我立刻拉住他，那是客人坐的地方，你就站在这里吧。我颔首朝窗户旁示意了一下。他不解，带着一丝疑惑。燥热的午后，我慵懒地靠在椅子上完成自己的工作，只是随意的一抬头就可以看见对面窗户旁焦躁不安的江新竹。他时而站立，时而蹲下，在四周徘徊，脸上已经挂满了不爽和怨气，可是迫于周围的人，只能强行压下内心的愤怒。终于我伸了个懒腰，打卡下班。江新竹强忍着挤出一抹笑容，你终于下班了。我微微颔首，回家了。好，我不再说什么，径直往前走。江新竹却目光闪烁，感觉我有一些不对劲，可又说不出哪里不对。你为什么不牵我的手？还在生气吗？他撅着嘴巴，有些幽怨却又饱含深情，含情默默扬起头。换作前世，我会伸出手想要牵着他的手，他则会笑着躲开，声称在外面要注意文明。可是如今我只想离他远一些，在外面要注意文明，同样的话我拿出来反驳，他却瞬间变了脸色。他铁青着脸想说什么，却又忍住，大概是怕我这个取款机跑了吧。回到家，江新竹长呼一口气，擦了擦额头的汗水，往我的床上一躺。
路让北，今天你睡沙发吧，好不好？我想睡床上。我抬起头，摸了摸鼻子，疑惑地望着他。这是我家，谁让你来这里住的？嗯，江心竹一怔，嘴角一扯，你说什么？我摊开手，走到门口，我们还只是恋爱关系，不可以睡到一起，你去租个房子吧。他用难以置信的眼神看向我，指着自己，你说什么？你让我出去住？我一个女孩子出门遇到危险怎么办？你好意思吗？他再也忍不住，铁青着脸，声音冷若冰霜。没有回应，我直接推开门，请你快一些，不然我报警了。江心竹沉默了好一会，忽然冷笑一声，气汹汹下了床。慢走不送。关门的一刹那，我听到江心竹歇斯底里的咆哮，路让北，你个王八蛋。我内心冷笑一声，无动于衷。同样的行为，殊不知他就是这样对待自己的。我苦涩着接受，他却咆哮怨毒。这就是被爱才拥有的权利吗？漫长的夜，我被一阵敲门声惊醒。透过猫眼，我看到江心竹站在门外，身体因为寒冷有些瑟瑟发抖。推开门，我声音平淡，有事吗？他身体微颤，已经带上哭腔，没有地方去。没有地方就回家。我依旧毫不留情，丝毫没有给他好脸色。江心竹哇的一声哭出来，哽咽着含糊不清的声音，只能依稀辨别他说的话。我只是想来看看你，我好想你，你不要丢下我好不好？我冷笑一声，打断他的煽情。你不是想我，你只是怕没钱的生活。说着，我打开手机，给他转了5000块钱。先借你，自己找地方住。不要，求求你，让我进去好不好？他声音委屈，软糯糯的嗓音让人忍不住心生怜爱。可以想到他将自己亲手做的玩偶和鲜花丢进垃圾桶里，临走之前还不忘嘲讽自己时，内心又瞬间变得冰冷。这样的女人不配自己心疼。离开这里，立刻。砰，我关上门，将江心竹再一次关在门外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刚下楼就发现江心竹站在门口，手里捧着鲜花。见到我，她立刻走上前，将手里的鲜花递给我。宝宝，我错了。错哪了？我声音平淡，看不出情绪，可他内心却是一喜，以为我原谅了他，嘴角的伤心更加浓郁，连连认错。我抓起他递过来的花，顺手扔进垃圾桶里。你真的认为自己错了吗？我冷笑一声，带着拒人千里之外的冷漠。你把我当成什么了？自己清楚，别让我把话说太难听。江心竹身体一颤，脸色瞬间变得苍白，目光有些躲闪。我听不明白你在说什么。呵呵，我指了指垃圾桶里的花，戏谑一笑。看这个就懂了。江心竹眼底已经噙满泪水，无声哭泣。我冷冷地瞥了他一眼，转身就走。换作平常，他受点伤我都心疼得不得了，哪能让他为了自己哭泣？可现在自己越看越觉得虚伪，这种女人自己再也不会正视一眼了。江心竹还在哭泣，试图用委屈换回我的原谅，可是他错了，他依然是那个他，而我已经不再是曾经的我。我微微一笑，阿姨放心吧，我们不会吵架的。那边声音明显一缓，似乎松了口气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阿姨，我还没说完呢。我轻声一笑，因为我们已经分手了。好啊好啊。等等，什么？哎呦，路让北，别冲动啊。什么时候的事情？我咧嘴一笑，现在。好了，不说了，阿姨，我这边还有事情，先挂了哈。嘟嘟嘟，挂了电话，我伸了个懒腰，感觉内心一下子舒坦了许多。借着午后的休息时间，我走出公司，放松一下身心。这个世界没了谁都一样活。路让北，一道带着疑惑的声音在身后响起。我身体一扭过头，乔之莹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一身白色长裙的女孩站在身后，秀丽的面庞上星星一样闪烁亮丽的眼睛微弯，带着笑。闻言，女孩有些幽怨，我都在这里待了2周了，你才看到我呀。我摸了摸鼻子，尴尬一笑，可能最近事情有点多。行啦，乔之莹咯咯一笑，我还不知道你呀，成天就惦记你那个江心竹。我轻轻一笑，为了表达歉意，今晚请你吃饭怎么样？乔之莹眼眸一亮，嘴角扬起一抹灿烂的笑容。好呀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我看着眼前清纯亮丽的女孩，不禁微微一笑。乔之莹是我在大学时的同学，为人善良，长得可爱又热情开朗。
因为性格差不多，我们之间的友谊存在，只是因为江心竹的存在，我为了维护她的安全感，主动远离其他女孩。现在想起来，忽然觉得有些可笑，一切不过是自己的一厢情愿。什么？你们分手了？餐桌上，乔治英瞪大眼睛，嘴巴里鼓鼓的，有些吃惊。怎么搞的？你们不是挺合适的吗？我白了他一眼，吃东西都堵不住你的嘴。乔治英嘻嘻一笑，这不是好奇吗？再说我就吃光了哈。哎，慢着，别抢我的。柔和的月光下，微风吹拂，带来淡淡的花香。以后你想怎么办？乔治莹双手放在身后，起脚尖，忽然仰起脸，好奇地望向我。我打掉他的手，有些嘲讽。失去了，你才想到挽回。拉住乔治莹的手，我径直往外走，身后响起江心竹怨毒的声音。路让北，我恨你。你这个没良心的男人。我身体微微一顿，轻声留下一句话。江心竹，你还真是够可怜的。江心竹身体一颤，一屁股坐在地上，狼狈至极。路让北，怎么了？我微微低头。乔之莹欲言又止，最后甜甜一笑。如果需要帮忙，别忘了我。我轻轻一笑。会的。之后的日子里，江心竹彻底从我眼前消失，再没有了消息。我过着自己平静的生活，有憧憬的未来，爱自己的父母，还有和谐融洽的朋友。直到那天，我走在街上，正和父母打着电话。你个流氓，信不信我报警把你抓起来？赶紧给钱，摸了我还想耍赖。你个臭娘们，谁摸你了？是你自己不要脸硬往我身上靠，滚犊子。身体微微一顿，我抬头望了一眼身旁，是一家酒吧。妈，一会再和你聊，先挂了。挂了电话，我走进酒吧。霓虹灯下，无数人围在一起，将前面围得水泄不通。江心竹身穿暴露的衣服，正和一个男人扭打一起，铁青着脸，恶狠狠的样子和曾经清纯人淡如菊的人设截然相反。那男人脸色难看，骂骂咧咧，直言晦气。我静静看了一会，摇头一笑，曾经的愤怒和伤心早已经随着落入江海而灰飞烟灭，现在看去只觉得可笑。路让北，一声尖叫，江心竹瞪大眼睛看到了我，一时间各种痛苦的表情在他脸上交织凝聚，神色红了又白，白了又黑。你是来看笑话的是吧？现在你开心了？他愤怒地指着我，歇斯底里。有人拍了拍我的肩膀，摇头一笑，这个娘们多半脑子有问题，逮谁咬谁，别在意。啊，你凭什么这么说我？江心竹披头散发，脸色凝，早就没有了往日的优雅大方。你说谁脑子有问题呢？你们这群王八蛋。我轻轻一笑，看向那位说话的男生。你说的对。三天后，江心竹的行为被人拍了视频，没过多久就火了，邻里街坊对他指指点点，暗地里嘲讽。我看着评论里所有人对他的谩骂和嘲讽，只是微微一笑。这就是他想要的未来，也许他很开心吧。我以为我们之间的故事已经画上了句号，却没想到还能再见到他。江心竹竟然找上公司了。路让北，他这个没良心的人，你们竟然还敢用。他抛弃自己女朋友找了别的小三，这种男人不怕败坏公司名声啊？江心竹突然出现，让公司乱成一片。许多人知道我和江心竹的事情，不好驱赶，只能为难地看向我。我微微抬头，眼里露出一丝嘲讽。没事，我来处理。走到楼下，我看到了披头散发满眼血丝的江心竹，和一个月前相比判若两人。我安静地看着他，也不说话。你瞅什么？心虚了是吧？是不是应该赶我出去了？他冷笑连连，不停挥舞手臂，将周围的东西扔到地上。我心虚什么？我疑惑一问。你丢下了我，跟别的女人在一起，我为了你跑来这么远的地方，你却让我睡大街上。他凄厉的声音让周围人都有些不忍，可我丝毫不为所动，因为我知道他是什么样的人。真的是这样吗？你来这里的目的是什么？你自己不清楚吗？我轻笑一声，你是想和我这个人在一起，还是想和我的钱？你不远千里来这里，是真的想见我吗？是不是拿到钱之后，你会和朋友们聊起我有一个忠诚的舔狗？一番话，江心竹神色有些慌乱，竟然有些无言以对。我淡漠地俯视他许久，忽然吐出一句，活成这样，你真挺可悲的。闭嘴。他撕心裂肺一吼，红着眼睛。
我怀了你的孩子，你就这么对我。此言一出，周围瞬间一片哗然。如果之前再多的事情都是我占据上风，可一旦孩子出现，那么无论如何都将是我的错。江心竹惨笑，一屁股坐在地上，你就打算这么抛弃我们母子，对吗？我沉默片刻，忽然轻松一笑，既然你这么不要脸，那我就陪你一次好了。你确定孩子是我的？江心竹目光一闪，昂起脑袋，当然。那好，我们去做亲子鉴定，如果是我的，一切损失我承担。说着我走向他，他却慌了，眼神格外闪躲。我为什么要和你去做？我冷冽一笑，是不想还是不敢？前世因为其他男人的事情，我和他大吵了一架，可最后还是以他的委屈和爱情逼迫，迫使我选择原谅。但这一次我选择撇清关系。江心竹的心虚让周围人眼神又一次变了，对着他指指点点。江心竹反应过来自己的神态露馅了，立刻脸色铁青，一副吃了屎的样子。滚吧，还在这里丢人现眼。我冷笑一声，居高临下俯视他，你给我等着。你不要我，有的是人要，给我后悔吧。他神色阴沉，狠狠留着一句狠话，面色无比难看的离开。最后一次遇见江心竹，他却像变了一个人。路让北，请我吃麻辣烫好不好？乔治莹在我身边叽叽喳喳，蹦蹦跳跳，活跃的像只麻雀。我摸了摸鼻子，随意一笑，当然可以，但是请你吃饭当然要吃点好的了。他甜甜一笑，拉住我的手臂，没关系，只要是你我都愿意。直白又大胆的话，扑闪着大眼睛，不知有意还是无意，微微瞥向我。我微微一笑，调侃一句，我是不是可以理解成你在向我表白？乔治莹白嫩的俏脸微红，将双手放在身后，微微歪头，你可以这样理解。一瞬间四目相对，气氛忽然变得不一样。扑哧，乔治莹突然一笑，好啦，逗你的啦，走啦走啦，我们快去吃饭，我都饿了。他拉住我的手，快步往前跑。我内心沉默，没有说话，只是在内心暗暗下定某种决心。路过一家小吃店，忽然嘈杂的声音响起，让我脚步微微一顿。王晨，你凭什么这么说我？我跟你在一起这么久，我是什么人你能不知道？撕心裂肺的吼声伴随玻璃碗破碎的声音。乔治莹眉头微微一皱，里面好像吵架了，我们换一家吧。等等，我脚步一顿，拉住乔治莹。见此，乔治莹也没有反驳，只是顺从地跟在我身后。狭小的小吃店里一片狼藉，桌椅倾倒，许多人站在远处饶有兴致地看着热闹。江心竹脸上哭出两道泪痕，颤抖着身体，牙关紧咬，死死盯着他眼前的那个男人。在江心竹对面的王晨一脸嘲讽，双手环抱胸前，真把我当成傻子了。贱人，你的另一个男朋友把你甩了，你转身就上我这里寻求安慰了，你当我是什么垃圾桶吗？谁丢的废物我都要。恶毒的话让江心竹如遭雷击，脸色瞬间变得苍白，身形一晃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你是没人要的婊子。王晨冷笑不已，转身就要走。和你在这里我都嫌丢人。你别走，给我把话说清楚。江心竹披头散发，眼眶通红，立马上前要抓住王晨的手。滚开，别碰我。王晨大手一挥，将他推倒在地。让你和我睡觉你不愿意，真是不识抬举。王晨看向四周，别看了，一个泼妇，脑子不正常，都散了吧。周围吃瓜群众立刻散开，摇头叹息。很快所有人都离开，不愿意再停留。几分钟时间，只剩下我站在原地。我摸了摸鼻子，轻轻一笑，咱们也走吧。嗯，江心竹蹲在地上大声痛哭，用力将身旁的物品推倒，狼狈不堪的样子让一旁的店主人有些为难。路让北，你是来看我笑话的吗？江心竹猛地抬头，凄厉一吼。我微微抬头凝视他一眼后，忽然一笑，看你笑话，何必多此一举，我只是来吃饭的。说着我牵起乔治莹的手，温柔一笑，我们走吧，这里不适合吃饭了。乔治莹身体一颤，深深看了我一眼，旋即灿烂一笑。好。江心竹狰狞的面目一僵，凝视依偎在我身边的乔治莹，嗤笑一声，早晚有一天他也会像甩掉我一样甩掉你。乔治莹回头微微一笑，如果这么一天我也心甘情愿，至少我会真心对待他。当生命里不愿意松开的乌云消散后，蓦然抬头，
原来世界还有我不曾看到的样子。在和乔治莹待在一起的这些日子里，我重新拥有了轻松，再一次找回自己。哪怕没有爱情，我也有独属于自己的乐趣。时间一点点流逝，我再也没有听到关于江心竹的事情，只是从父母闲聊八卦的只言片语中了解到他的一点点生活碎片。他回到了工作的地方，却因为种种原因被公司辞退，不得不四处流浪寻找工作。夕阳下，我躺在椅子上享受午后片刻安宁，忽然母亲打来电话。闲聊之余，母亲忽然提起一句关于江心竹的事情：“陆让北呀，你听说了吗？你以前那个女朋友又出事了。”我微微一愣，过了几秒才反应过来：“您是说江心竹？”“是啊，这孩子，你说这回是彻底废了。”我目光微动，神色依旧平静。“怎么啦？”“她怀孕了，你知道吗？”“这我还真不知道。”“哎，这孩子遇到了骗子，孩子的父亲跑了，现在就剩下她一个人，在大城市里也不知道该咋办，身边又没有亲人，你说怪可怜的。”“您怎么知道？”我继续问道，轻轻打开抽屉，里面是几张纸的碎片。“她妈妈都急坏了，当时直接晕过去，被送进了医院，这我能不知道吗？”“这样啊。”我微微一笑，或许这就是他的命运吧。母亲话音一转：“你们现在还有联系吗？”“没有了，从那之后我就没有见过他，我没有提起他来闹事的事情，那已经没有了意义。”母亲松了口气：“那就好，这样的姑娘一看就不自重，亏我以前还觉得她是个好孩子，可离她远一些啊。”我沉默，忽然有些感慨：“是啊，人心隔肚皮，我们无法判断一个人的好坏，唯有经历一些事情才可以亲身感受到其中的种种，可一旦亲身经历，有时候就会身不由己。”母亲不知道她的儿子也曾深陷沼泽无法自拔。电话挂断，我静静看着桌子上的碎片。许久后，我将碎片彻底扔进垃圾桶，起身离开。那曾经是一张开往另一座城市的车票，可我再也不会去了。好了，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，谢谢大家。